哎呀，毛毛，别飞啊，毛毛！陆虎，陆虎儿，你想把毛毛弄开好啦？时光请往回走，带我回家。穿过老街巷口，烟火晚霞。你要在看哦，女红。哎呀，就是有点，也快点捞回来了嘛。哎，哇，弄个两天把你一路就到嘛。哎呀，你都不说看见，我都看见的。很小个衣裳，那我大概这边照不到自己。好，晓得了。哎，陆虎，快过来，过来，走。哎，陆虎，两天还安逸来，走，帮你看来，走。哇，好安逸。陆虎，过来，来。若你能遇见他，要他变好。耶，陆虎，你再来快。沿着回忆的花，追赶远下。好，对了，陆虎，吃饭我过就可以了，你先帮忙哈。只是贪玩，我脾气小了。给你红整个柚子糖。做这个糖，只用里面这层皮就可以了。把皮切成这种小块小块的。起来。加清水，把它多洗几次，把黄水洗掉，洗到清彩就可以了，这样子扯起来才不苦。好，把水分滴干。把冰糖放入水头，不好熬化。再把挤干柚子皮倒进去，慢慢的翻炒。炒来少了糖水，就会关小火，慢慢翻炒了。陆虎，你帮我买到一坨粉色的毛线糖来也好。从未走出那片屋檐，藏在老榕树下，小小天下。拿过来了吗，陆虎？悄悄挨了爆这在锅边炒起糖霜，好多了。好，起锅。好。能不能不做大人？有颗好些。中看心的陆虎，年你打华。你看，你啥咋样？少来了。请等我一下。你好，来，看我好了，你个好起。哦呀，我弄的嘛，休息嘛，来，给我站好了。来，你红，你上一个。好。把羊毛给这个没有？我看着你们两个都骗。要我别怕，怕就回过头，他在路口等我。